一天餐费20，他每天都在吃草啊。日子过得这么糟，还能整天没心没肺的嘻嘻哈哈，难怪我爸放心不下。哪怕是徒生距离，守护关系，也许有种眷恋已经超越过光阴，穿越茫茫人群找寻着你，心跳起伏着勇气，想为你变更好的自己，了却真的。我不是故意偷看的。老板，再给我来一碗煮方便面，加2个蛋。我刚刚光喝酒，没吃饱。等等，再给我来一瓶啤酒，我还能喝。行了，别闹了啊，赶紧回去睡，否则你别碰我，小心我告你非礼。好，快点回去休息。你别碰我。喂，喂，别在这儿吐，起来，要吐去厕所吐，小心点儿。谁让你喝这么多呢？擦擦。以后别喝这么多了啊！我没事，你放心吧。我跟你说，我还能喝呢。行了，我扶你起来漱漱口。来，我不要你别，我自己来。你别把水。心情刚刚好，是爱的讯号。看个恐怖片，你屏住呼吸，心跳在剧烈，还故作伸着懒腰，谁会被谁气得睡不着？阳光恰恰好，浪漫在围绕，影子肩碰肩，脚印有。你别走，我害怕，我害怕。别怕，我在。快睡吧。不要，妈妈，好冷，我饿了，馋